小米电水壶，通电不加热。这个小板子有问题啊，继电器不熄火，插个继电器。好了，好了，20啊。这样啊，好了。谢谢。哎，有你们这个猴子太好了。5块钱。我不加热。灯亮不加热啊？可以开。可以开的。风扇也转。没反应。这个地方烧着了，看呀。这需要多少钱？20块钱吗？铜线它就能焊了，铝线焊不住，焊了大火，功率大的大火它容易烧的。压紧，焊牢。好了。